两三个月就把200万的料子全部卖完了。利润60-70%，基本是这样算。一天赚的最多的时候有多少钱啊？一天没多少，最多嘛5-6万行。一天赚了5-6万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阿宁，我现在新疆切莫，我在这边做和田玉。今天呢，我给大家介绍一位人才啊，他是从19岁上高中的时候，考大专的学费都是他做和田玉一无所有做起来的。你们是哪一年来到切莫的？他是18年的，我是一直在这儿。你从小就在这儿吗？啊。你是怎么开始做这一行的？刚开始搞网店呗。多少年？几年了？12-13年了吧。12-13年，就是那个时候你是怎么样子，然后就进入这一行了？就是我们上学的时候挣外快呗。上学的时候赚外快。哎，怎么赚的？能不能给大家说一下？你上学都可以兼职做这一行吗？网店呀，方便点嘛。大专上大专学费自己挣一点吗？大专的学费是你卖这个赚的？一部分。19岁，刚高中毕业。19岁。高中在搞。高三最后一年，基本是买切10次，可能要亏个5次，有可能。但是一切好一次的话，把前面的都基本能补过来，切好了。哎，你说一下你切的最赚的是什么样子？就是倒石头赚的很多一点。哎，给大家聊一聊，就是倒石头啊。倒石头就是那种赚的比较痛快的那个，是什么样子？对，倒一次100-200万的石头，大概快的啊，快的话2-3个月能搞完。两三个月就把200万的料子全部卖完了，然后能赚多少？利润60-70%，基本是这样子。但是这是合伙，不可能一个人搞。你一个人搞不成。为什么一个人搞不成？料，你倒料的料就多呀，分料子要卖料子都要人呢。你一个人搞不成这个事。比如说，大家好几个人一起搞。就是说是他不光是应该不光是资金的问题，因为我觉得拿得出钱的人也挺多的，但是就是说是肯定每一个人在这个倒料子的过程中都会有分工嘛，是吧？你可以说一说，就是说是一般倒料子大概几个人，然后大家各自应该是个什么样子的分工来配合？合伙倒料一般在4-5个人嘛，3-4个人都可以搞。出钱的出钱嘛，然后分料子，但是你入股的都要干活的，分料子分完之后然后就卖嘛。卖的话，你专门一个人说了算。人多嘴杂的话，就说不成事儿这个。就只能一个人说了算。比如说，另外一个人，他要带他的朋友过来要想要个低价，这也不行，是吧？可以啊，但是你得跟说了算的人谈呀。不能你卖个价格，我卖个价格，这样子价格定不了的话，卖不成呀。那这相当于就是一个行规嘛，啊，倒料子的一个行规是吧？像你赚钱的话啊。一天赚的最多的时候有多少钱？一天没多少，最多嘛几万块钱吧，多了没有，5-6万行。一天赚了5-6万。那么你一天一下卖那么多那个东西，正常可能。那亏钱的时候？亏的话，我们卖料子，一个大概10来万的时候，我们拿到台上去卖，这个是比较深刻的事情，被别人相当于被骗了。10来万东西就白扯了，就没了，相当于一天亏了10万，差不多吧。那石头被别人拿2万定金，然后跟车走，那人把我们甩了。他在前面，他把车，他把料子拉着，然后他在前面，他给了你们2万块钱定金。他让别人跟车嘛，跟车走，然后人被甩了。后面我们去找嘛，找是找了，但是石头少了。都少了嘛，而且那是社会上混混的那种。我朋友也找了找人，但是最后找到料子，但是少了2块好的。少了2块最好的。也就没拿，到后面就打官司呀，搞各种情况，就是料子也没了，打官司钱也没有没了，就这样子。这个事情比较惨，这次亏的比较惨的一回，那是3-4个人是吧，一人亏了3万块钱。那。如果就是想进入这一行倒料子的人，你想对这种新手说点啥？
那要找特别信任的人才能搞，你不信任他你千万不能搞，就这么回事。哎，你当时嫁给张先生是不是看中了他有这么多料子？看不中，我对一不了解，我也不感兴趣。你当时咋看中了？没看中。被他忽悠，被他骗。小伙伴们，现在这个疫情特别严重，然后想进入这一行的，你要拿钱进入这一行的，一定要慎重。等经济情况好转的时候，再进入这一行，好吗？好了，关注我是阿宁，勇闯天涯的日子，咱们彼此陪伴，拜拜。